的招牌就两个，一个是骨壳牛肉，然后一个是和牛肉，就是你现在看到的很像火山要爆发的感觉。那它的吃法，它这个是 cheese， 这个是 wasabi， 然后就可以自己随意加两个吃。然后这边也有介绍，还有海盐。它有它自己的吃法啦，看你要加 cheese 还是加 wasabi， 然后加一点海盐，然后这样子捞起来，然后就可以直接一口吃下去，就这么简单。反正我这边有两个，我就是一个把蛋打破，一个就是用蛋去这样配这样吃，看就这样吃看看好了。哇、wow ，它的肉不是生肉，它是有烤过，然后。非常的滑顺，而且真的是那种好奇怪，然后配上那个蛋汁，非常好吃。然后它旁边那个酱，应该是奶油酱吧，让整个肉的味道变得更甜，超衬托，超衬托肉的鲜甜。那味道整个都出来。那我来加。加起。然后再打一块。我先吃小块一点哈，我觉得刚那个吃一个太大块。啊，还是要沾蛋汁，里面有包青。它其实下去，感觉变另外一道料理的感觉，因为它其实味道很重。因为它的肉真的很猛，我一定要拿一块起来给你们看。拿起，你是哪吗？黑色，而且好奇怪，我只能讲它是好吃，因为它就是这样。不知道家里过来人数喜欢的话，都快来吃看看。它真的是外观上很猛，吃起来也很猛。然后它的价位是，我们这个和牛，这个是1680，1680。